那老东西一旦挣脱法阵，很快就会追上来。到时候我们会死得很惨。师父，徒儿遇到大麻烦了，快来帮帮我！ 竟然还有魔血！<笑>我服运气太好了，你身上的一切都归老夫了。玉儿，玉儿，你怎么样？三叔公来了，别怕。三叔公，快去救叶芷，姐姐。 哎呀，让我看看魔血有什么本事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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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天雷吗？如此霸道的威力！不错不错，老夫吞了你之后，也能有这威力。吞了你！一招已是八成功，你觉得如何？刚刚的那种力量被打散了，弱不够强，不能一直维持那个状态吗？难道今天任他就要结束在这里了吗？小子，真火和魔血在你身上都发挥不出真正实力，但给我就不一样。心，这是那是什么眼睛？天照，这是火，黑火，给我熄灭！我的手，我的手！天照会燃尽所有被点燃之物。这是陆道仙灵眼新开发的技能，好霸道啊！也创造了好机会。想走，休想！小子，老夫就算得不到你身上的好东西，也不会让你活着。怎会如此？难道正如那小子所说，这黑火会烧光所有被他点燃的东西？他是你的徒弟，他已经被我杀了，杀我恒月宗弟子，我定会让你付出代价，求之不得。这是哪儿？